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马 DTV 比心。今天我开箱一个，我去 Costco 买的好吃的，噔噔，看它盒子上是不是就很有食欲的样子？叫 Smoked Beef Ribs， 烟熏的牛肋骨。之后我看看 ，Let me see。哦对，它上面说可以用烤箱和可以煎。之后我先拆开看一下里面是什么。看，就这么一大包，要先解冻。里面还有一包，这个挺棒的，味道应该不错。不过像我们应该一包的量就够了，我就去把它做一下，我们看看长什么样，之后味道怎么样吧。20 minutes later. A few moments later. OK， 现在我已经把那个牛肋骨热好了，之后就是这样的，一袋里面有4块，看起来还是挺良心的，毕竟这么大的肉呢，吃这个要上手。哇，满手都是酱汁。这边那种 barbecue 酱就是烧烤酱，有点偏酸味道，但是挺好吃的。一吃满口的都是肉香味，就刚刚做的番茄鸡蛋汤，喝一口。稍微有点烫，我觉得还是得拿双筷子。再来挑块大的哦，那这一块上面沾上白芝麻，再加点葱花。觉得吧，用筷子好像还是吃不了，还是得用手，所以还是上手吧。这一块上面的筋好像挺多的，有点难得咬，有点掐牙，这个肉。但是来说味道还是很不错，而且像吃这种骨头，一定要用手，才能吃出那种爽快的感觉。哦。我把它骨头给卸下来，喝口汤，刚才有点干。还有2块，好像酱汁有点多，但是这一块骨头应该会比较好弄。刚才那一块骨头太难啃了，像我第一块的话，它那个肉是一啃就下来了。看这块的肉，它的筋就比较容易下来。
这个肉虽然是速冻的，但是你把它热了之后，跟平时你去买新鲜的做出来，其实味道没什么差别，而且还挺好吃的。所以，如果大家在 Costco 看到的话，可以建议买一买，挺方便的。最后一个，哇，这一块肉更多，看，满满的酱汁，再加上一点白芝麻，啊、而且它这个肉没有你想象中的那么就是柴，就是那么干，它嚼起来就是口感里面层次特别丰富。一根骨头就吃完了，是吧？配一盘就已经吃完了。OK， 这一盘就已经吃完了，啊，又是吃了满头大汗。其实我觉得对于无论是你一个人还是两个人来说，其实买这么一盒挺好的。它那么一盒里面有2袋，它一袋的话是有这么4大块肉。反正对于我一个男生来说的话，这4块吃下去非常饱，所以平时就是比较不太想做饭嫌麻烦的时候，就买这样，直接打开拿炉子一加热呀就可以吃了，所以挺方便的。而且也不贵，相比于在这边你出去吃这么一顿的话，它的价钱会高得多。这么一盒好像是大约20刀吧，但是如果你出去吃这么一顿的话，估计要个17、8，就大概也就只有4块骨头，但是8块的话估计要30、40刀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此结束，感谢大家收看。如果喜欢这条视频的话，请点赞、订阅、关注。之后我们下期再见，下期我会给你带来更多好吃的东西，拜拜。